1999年啊，这个时间点哈，大概镇安宫有两次的选举啦。那一次就是王金儒哦，旧的董事长啊，他要选举的时候，结果大家都透过很多媒体知道嘛哈啊，他当场被闹场了，那这个选举就选不下去了。那我的民政局长当时是这个吕英俊先生，吕局长哈，他有一天早上啊，他要去出席啊王金儒先生的这个董建事会议的时候啊，选举的时候就被严金彪所下的三个议员哈，那么掳走了。那么之后在这一年当中啊，那么严金彪在进行这个所谓的啊，他主持的这个董建事的选举哈、嗯、那选举的时候哈，我们都知道，因为这个第一次选举是王金儒，那么他主持的这个董建事会嘛哈，那当时我们透过很多的这个媒体都已经知道，很多消息都已经知道哈，我们的民政局长当天哈要去列席王金儒会议的时候，就由严清标所下的三位县议员哈，然后把民政局长掳走，那这一次的选举就选不成了哈。那接下来之后就是严清标所主持的这个董建事会议啊，董建事会议哈，那么他的这个组织章程里面哦，很明显的就写得很清楚，就是说董建事哈，绝对要住在大甲、大安跟外埔这三个乡镇哈，那么才有资格。可是严清标当时的住址是在龙井这个地方啊，那他当选了以后，把这个他这个选举的结果哈送到县政府来，那当时我们就决定哈不予备查，因为跟组织章程不合嘛哈。之后哦，他这个就主张说啊，我们县政府不要片面决定啊。就把这样的一个选举结果送到内政部去解释啊，啊，当时我也觉得有一点错愕哈、哦。解释回来之后，那么把严清标认定为他当议长涵盖的是整个台中县，换句话说，他议长哈、哦、虽然住在龙井这个地方，但是啊，他是啊认定的就是涵盖整个台中县，所以他当选是有效的。啊，当时的内政部部长是黄祖文嘛哈，啊，我们对于这样的一个这个解释条文哈啊认定的一个条文哦，我们也觉得非常的无奈啊。但是当时就是碍于府会的关系里面哈、啊，那么我们就尊重啊，予以备查，而不是核备哦，是备查，还是这样、嗯、嘿。是予以备查。那县长，我想请教，你觉得镇安宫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对于信众来讲，说真的，他们很关心我捐出去的款项到底流向哪里？这里头有上下其手的空间吗？这一直是我们这一段时间，尤其我们曾经两度连线给前担任过二三四届，就是担任这个镇南宫董事长的王金儒的儿子王清林，他也特别提到，当时在1999年他的父亲交接给下一届的时候，单是现金款就有12亿元。那么千呼万唤，后来镇南宫所公布的资产当中，以镇南宫以文化中心这个为主的，那大概有18.6亿。可是底下的福利基金会加一加，净值包括这个不动产跟非不动产的部分加起来好像5.3亿。你觉得呢？镇南宫在这个账目方面真的已经做到公开透明吗？镇南宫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县长，在我任内哈，那么一直要把这个宗教的所谓的宗教文化做提升，所以镇安宫这方面呢，我们也参与到哈，那么把妈祖文化节提升为一个比较具有文化哈水准的文化内涵的这样的一个节日哈。那么基本上哈，我们都从最近的一个媒体跟很多的铺路的消息里面看得出来哈，镇安宫他对这个财务的管控，那么以及整个财务制度哈，我是觉得哈啊值得啊怀疑的一个地方。那我们就是这样子的，任何一个宗教我们都予以尊重，但是宗教是民间的信仰，所有的信徒啊都是非常虔诚的啊，他们啊到这个宗教这个寺庙来拜拜啦，那么他们都有一个安定哈、啊，那么这样的一个心理。那么啊现在呢，我们看到镇安宫可以说是
已经变了质，不管是财务的管理问题啦，或者是整个的哈这个选举的一个弊案啦等等问题，我们就觉得哈需要把真正的信仰还给所有的民间，那么来让百姓有一个这个等于就是一个好的信仰的一个寄托所在，而不应该掌控在少数人，那么有目的的啊，那么甚至哈是这样子的一个这个没有办法哈纯粹来经营宗教的寺庙的这样的一个人来做管理，这样子啊我想不是地方之福哈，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呼吁啦，那么事实上也这么多年的，那么现在哈信徒大概所有的一个心理反应哈也到足够饱和到哈反弹的这样的一个地步了哈。那么严金彪严董事长哈23年来哈，那么应该过了应该把这个正安宫哈那么交给哈纯粹的信徒，那么有这个好的一个经营的理念的人哈那么来经营，是这样子哎。是，县长过去有人跟你检举过吗？有关账目的问题，甚至有耳闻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吗？包括了其次，你特别提到信徒信众的部分，因应这个情势，信众有什么样积极作为，可以面对这样的情势吗？县长，我想这样子哈，基本上账目的问题我们看得很清楚吗？那他所报出来的这个账目，这个1亿多，然后人家追究的时候再报10几亿，那以他这样的一个规模哈，那事实上我们都知道哈，都心知肚明。但是真正的哈，去把它弄清楚，或者是他真正的要把账目交出来哈，这个我们实在要透过一个这个正当的程序哈来做这个调查，或者是他正安宫这一方面要做一个这个诚实的一个申报了哈。那现在我在呼吁就是宗教哈，那么应该回归到最纯净的本质来，然后让当地的居民哈，那么有一个心灵的寄托，甚至在宗教当中怎么样去提升到这个宗教文化哈，引领哈，那么大家走上这一个非常安静安和这样的一个这个宗教的一个信仰哦，这是必须的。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呼吁，我们虽然都曾经这个执政过，但是现在的执政的台中市政府以及责制的这个有关的这个内政部哈，都要拿出魄力来，而不要尔虞我诈啦，甚至有政治考量啦哈。那么将真正的这个正安宫的这个事情交代清楚，给妈祖一个信仰的空间，那么给百姓哈，那么也有一个纯净的信仰空间。